我请师傅摇这一支避震器，这一支是旧的哦，用了大概10年。筒芯抓住之后，正常来讲，这芯子不太会有过多的晃动，这一支不会。去考量这一支了之后，我这个当然要现场才行啦。当然我们这样有点牵强，但是我们3个师傅在试哦，确实这个筒芯的部分哦，间隙是颇大的，所以我认为这个筒芯已经有偏心的状况，哦，已经有偏心的状况，所以你还是我认为啊，这个拆装是有价值的。就拆装了之后，你知道问题是在芯子上面，而且上面没有缺槽，你拿来的是上座，哦，这个厂商我们都很熟，它有缺口。它应该要有这边也要有画有缺口才能合在一起，但是这一边没有做，它吃到平面的地方就变小，只有这一个跟这一个，这样是不行的。好，芯子震动的问题，其实你随便拿一支中古的避震器，你来比这一支都比较大，哦，芯子会这样晃动，我们直接扳着用手的力量就会了，那怎么不会有声音？哦，我现在要帮你先组合回去。好，因为这2个问题，我们原本以为是这个问题可以解决，但是发现避震器这不是我制造的啊，制造商就已经没有这一个缺槽，我们也没办法。哦，所以声音应该是在这个上面，然后另外一个声音应该是在筒芯上面，因为它有间隙，所以它会移动，应该是在这2个。OK， 跟你报告。